刚才是为啥就它这样快？因为它应该刚才是2个圈，现在就1个圈。现在去掉一个嘛。你看。哦。是不是？速度快多了。没踩好是吧，师傅？我看这做到刚开的时候，好像是快。时间刚开始。再重新给它弄凉，然后再重新我重新开。